大家好，今天来吃一家平价小吃店，店内卖各种炒饭、炒面、便当、热炒还有汤包，其实种类算蛮多的了。炒饭均价95到110，就是一般的价位。虾仁蛋炒饭，乍看下平平凡凡，翻一翻才发现有8只虾，而且是白虾，不是虾仁。米饭也炒得粒粒分明，这样只卖95元真的很佛。谢谢您今天也看完这个影片，我们下次再见。